大家好，我是小慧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，也非常感谢您百忙之中收看我的视频。完了，我是 A 型血，网上说容易患癌，这怎么办才好呀？这位网友在网络上看到一篇文章说 A 型血容易患癌，而自己正是 A 型血，所以担心的不行。在网上我们经常能看到血型决定癌症、血型决定疾病，乃至血型决定寿命的各种言论，这里面究竟有没有科学的道理呢？上海交大研究了18000人，发现 B 型血的人患癌风险最低。血型是指血液成分表面的抗原类型，临床上所说的 A、B、O 以及 AB 型血，就是根据红细胞表面特异性抗原不同来划分的。血型与癌症之间真的有关系吗？上海交通大学曾进行过一项研究，研究发表在公共科学图书馆上。该研究从1989年招募的志愿者，采集志愿者的相关信息，共有18000余名男性参与研究。在参与研究的男性中， O 型血型占 32%， A 型占 31%， B 型血占 27%， AB 型血占 10%。在为期25年的随访过程中，共有3973名男性罹患癌症，其中肺癌964名，结直肠癌624名，胃癌560名，肝癌353名，膀胱癌172名。研究人员通过分析后发现了多个有意义的结论。AB 型血患肝癌的风险最高。AB 型血人群罹患肝癌的风险比非 AB 型血的人群增加了 42%， 相较于 A 型血型的人群风险甚至高出了 45%。 AB 型血 O 型血的人群相较于 A 型血的人群罹患胰腺癌的风险分别降低了 17% 和 15%。 A 型血患消化道癌症风险较高。 A 型血和非 A 型血的人相比较，罹患消化道肿瘤的风险增加了 20%， 包括胃癌、结直肠癌等。其中 B 型血人群罹患胃癌、结直肠癌的风险分别降低了 25% 和 22%。 AB 型血人群罹患胃癌、结直肠癌的风险分别降低了 24% 和 32%。 O 型血和 A 型血相比较，在胃癌、结直肠癌发病率上没有显著的差异。B 型血患癌的风险最低。排除了一些其他影响因素后，研究人员发现 B 型血是最为健康的，癌症的发病率相对较低。其实关于血型与癌症之间关系的研究非常的多，难道血型真的能够决定一个人是否患癌吗？血型真的能够决定一个人是否患癌乃至寿命吗？战略支援部队特设医学中心输血科许丽燕表示，从基础的层面看，不同 A、B、O 血型抗原的确会对癌细胞的活动产生一定的影响，继而会影响到肿瘤的发生和发展。部分肿瘤细胞会在体内表达和 A、B、O 血型相似的抗原成分，使得体内的免疫系统无法及时的识别癌细胞，误以为是体内的正常细胞，没有及时的对其进行杀灭，以致让癌细胞在体内不断的繁殖存活，出现免疫逃逸的现象。但总体来看，血型和癌症发生之间的关系更多是统计学上的研究成果，其中诱发癌症发生的机制尚不明确，还需更多的研究进行佐证。对此，我们是要持有正确的心态，不要因为自己是易患癌的血型就自暴自弃。而血型与其他疾病相关性，也有学者曾进行过研究。A 型血冠心病风险更大。有学者进行过一项涉及898名疑似冠心病并选择冠脉造影检查的患者进行研究，结果发现 A 型血检出冠心病率达到了 57.1%， 相较于其他的血型的 47.3%， 显著的高出了。对此，
研究人员认为是 A 型血型人体内的总胆固醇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的浓度更高相关。2. AB 型血栓的风险更大。循环杂志上的一项研究显示， AB 型血是血栓发生的一个重大危险因素，约占有血栓诱因的 20%。 3. A 型血感染新冠的风险更大。一项针对意大利、西班牙人群的研究显示， A 型血人群更容易的感染新冠病毒，而 O 型血人群最不容易感。研究人员分析认为，和不同血型体内的基因变异、抗体差异等的因素不同相关。虽然血型和疾病之间有着相关性，但是影响寿命的因素有很多，包括生活环境、饮食习惯以及遗传基因等。我们不能将寿命长短完全的依靠血型来判断，在生活中做好这几件事更靠谱。 3. 预防癌症别靠血型，这几件事更靠谱。中国工程院院士陈君实表示，想要预防癌症的发生，这几件事非常的重要。 1. 增加身体活动，控制体重。身体肥胖会导致食道癌、乳腺癌、胆囊癌等多种癌症的发病风险增加。想要预防癌症的发生，需要在正常体重范围内尽可能的瘦，每天至少要保持30分钟的身体活动。在身体逐渐适应后，可以逐渐的将运动的时间增加到60分钟以上，注意要长期的坚持。 2. 适当的多吃植物性的饮食，少吃加工肉。饮食要注意限制加工肉、红肉的摄入量，每周摄入量不要超过500克。在食用的时候，也要尽可能的采取健康的烹饪方式，如水煮、清蒸等。另外，每天还要摄入蔬菜、水果、全谷物以及豆类，每日需摄入至少400克不同种类的非淀粉蔬菜和水果。 3. 控制酒精摄入。长期过量饮酒会导致多种癌症的发病风险增加，尤其是对于女性而言，酒精所带来的伤害更大。男性日常喝酒要注意每日不要超过2份，女性不要超过1份，1份含酒精10到15克。4. 永远记住不要吸烟或者是咀嚼烟草。陈君实院士着重地强调了这一点。吸烟对健康的危害不言而喻，会增加多种癌症的发病风险。想要预防癌症，戒烟势在必行。5. 有条件的尽量母乳喂养。对于产后的女性，建议最好是进行6个月完全的母乳喂养，这样做可以帮助女性降低乳腺癌的患病风险，同时也对婴儿有一定的保护作用。癌症的发生是由多种因素共同作用下形成的，我们不应该将其完全的归咎于某一个原因，而是要从生活中的各种细节去做出改变，尽可能的保持好的生活习惯，相信癌症就会躲你远远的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所分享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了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朋友们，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内容对您有所帮助的话，就请您给我点个赞吧，您的每个留言和点赞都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也非常欢迎您到评论区分享您的生活经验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和鼓励，我们下期见。